新年到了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然后事事顺心。各位同仁好，圣诞节快到了，祝大家圣诞节快乐。然后2019年要过了，它即将迎接新一百年，希望各位好将过去不愉快的全部抛弃，一百年重新再开始，祝大家新年快乐。就这样。感谢各部门在今年的一些专案上的合作。那圣诞节快到了，新年快到了，那谢谢各位给我一个就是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。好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圣诞快乐。今年要加油吗？明年，你可能明年。祝大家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。祝大家圣诞快乐。还有吗？没有。没有。新年快乐，帮我拿来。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and Happy New Year。祝大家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。年终拿多吧，我介绍吗？有没祝大家心想事成，万事如意，想生孩子的快有孩子，想结婚的快点嫁掉，快点娶到。Christmas 활력을 넘겼으면 해마다 December 11월은 뛰어넘어 너무 아파